我是刚刚列车长的109年5月28号，瑞芳的王的9:21出发就是设定224，用沿线看我苏澳新的超优质微笑区间快车，有用8.18.87微笑区间快车刚刚跑班。那是关闭车门。啊，准备处理。拜拜。这辆车将沿线高速二线的超值为小型快车，用8.87，超值为小型快车在瑞芳南驶。再见了，拜拜。